各位老朋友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聊聊关系到每位老同志下半辈子幸福的大事，那就是咱们这副用了几十年的身体。大家想想，人这一辈子什么东西跟你最亲？是你的房子吗？不是。房子你不住还能租出去，是你的存款吗？也不是。存款花完了就没了。是你的儿女吗？更不是。儿女有儿女的生活，他们有他们的路要走。真正跟你最亲，跟了你最久，一天都没离开过你的，是你这副身体。你高兴的时候他陪着你，你难过的时候他也陪着你。你吃饭他帮你消化，你睡觉他帮你修复，你病了他帮你扛着。这副身体才是你这一生最忠实的伙伴，最值钱的宝贝。可是咱们扪心自问，这一辈子你善待过他吗？年轻的时候，为了工作熬夜，为了应酬拼酒，为了赶工期连轴转，那时候把身体当什么？当成工具，当成机器，觉得它永远不会坏，觉得它永远能扛。到了中年，上有老下有小，房贷车贷压着，身体不舒服了忍一忍，腰疼了捶两下，胃疼了喝口热水，总觉得等我退休了再好好养。结果呢，好不容易熬到退休了，儿女成家了，房贷还完了，该享福了，身体却开始到处出毛病了。这时候才后悔，哎呀，早知道年轻时候不那么拼就好了。可是世上没有后悔药，身体也不会因为你后悔就回到从前。老祖宗在《黄帝内经》里留下一句救命的话，叫做不治已病治未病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真正高明的养生不是等病倒了再去求医问药，而是在你还没病的时候就把那些可能让你生病的根子给拔掉。大家想一想，口渴了才去挖井，那还来得及吗？来不及了。等仗打起来了才去造武器，那还来得及吗？也来不及了。身体也是一样的道理，等病已经形成了，已经躺在医院里了，再去想办法，那就太晚了。就算最后治好了，人也脱了一层皮，钱也花了一大把，受的罪更是没法算。所以今天咱们要做的，就是在那口井还没挖之前，就先找到水源；在那场仗还没打起来之前，就先筑好工事。咱们要学做自己的上工，最高明的医生。《黄帝内经》这本书，很多人觉得古奥难懂，觉得那是大夫念给病人听的，其实不是。《黄帝内经》是老祖宗写给所有普通人看的养命之书，里面用的语言在那个时候就是大白话，就是老百姓能听懂的话。只不过几千年过去了，语言变化了，我们才觉得它难懂。但那些核心的道理，关于人体的观察和感悟，搁到今天依然是句句在理，字字珠玑。书里有这么一句话，特别值得咱们记下来：上工治未病，中工治愈病，下工治已病。翻译成今天的话，最高明的医生是在你还没病的时候就帮你把病挡在外面，让你根本就不会生病。中等的医生是在你快要生病了，身体已经出现苗头的时候及时出手，把那个苗头掐灭，让你不至于真的病倒。最末等的医生才是等你已经病倒了，躺在床上起不来了，再来给你开药打针做手术。那咱们自己要做哪一种呢？当然要做自己的上工。你不能等到糖尿病了才想起来控糖，不能等到高血压了才想起来少盐，不能等到中风了才想起来锻炼。到了那个时候不是来不及，而是你要付出的代价太大了。咱们要学的是在病来之前就读懂身体给出的那些信号，在问题还很小的时候就把它解决了。说到这儿，我要特别提醒咱们很多老人家一个习惯，这个习惯可以说是晚年养生最大的敌人。什么习惯呢？就是身体哪里不舒服了，总喜欢说一句话：哎呀，岁数大了，老了，都这样；膝盖疼了，老了，都这样；晚上睡不着，老了，都这样；吃完饭胀气，老了，都这样；走两步就喘，老了，都这样；耳朵嗡嗡响，老了，都这样。各位老朋友，你想想，你是不是也经常这么说？这句话说出口的时候，是不是觉得特别有道理，特别能安慰自己？可是我要告诉大家，这句话其实是最危险的，因为它让你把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当成了一种理所当然的事情，让你失去了警惕心。很多时候，那些不舒服根本就不是衰老，而是你体内的五脏六腑正在声嘶力竭地跟你喊救命呢。
他们没有嘴巴，不会开口说话，只能用这些症状来告诉你，主人，我这里出问题了，快来管一管。可是你要是把这些信号全归结为老了、正常，那就等于是把求救电话给挂掉了，把求救信号给关掉了。等到有一天真的撑不住了，轰的一下倒下了，那才叫真的晚了。所以咱们今天首先要做的就是把老了都这样这句话从字典里划掉，以后身体不舒服了，第一反应不是算了，而是问一问自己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身体想告诉我什么？我该怎么帮他？咱们来认认真真的说一说，身体在晚年最常发出的几个求救信号，以及咱们听到了之后该怎么应对。第一个信号就是莫名其妙的半夜早醒。大家有没有这种情况？晚上9、10点钟睡了，睡到凌晨1、2点、2、3点，突然就醒了，睁开眼睛，周围静悄悄的，翻来覆去，怎么都睡不着了。脑子里开始想事情，想东想西，越想越清醒。等到天快亮了，困劲儿又上来了，可是该起床了。一天下来，头昏脑胀，浑身没劲。如果你经常在凌晨1点到3点这个时间段醒来，千万别觉得绝少了正常，这往往是你的肝经在给你发警报。咱们中医讲，人体有12条经络，对应一天的12个时辰。凌晨1点到3点叫丑时，这个时间是足厥阴肝经当令，也就是肝经值班的时间。中医讲肝藏血，人在睡觉的时候，血液会回到肝脏里储存起来，肝脏利用这个时间进行排毒、修复、再生。可以说，这个时辰是肝脏最忙的时候，也是肝脏最需要安静环境的时候。如果你经常在这个时间点醒来，说明你的肝脏出状况了。最常见的原因有2个，一个是肝火太旺，一个是肝气郁结。肝火太旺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的肝脏里面像烧了一把火，这把火把你的心神给扰乱了，让你睡不安稳。肝火旺的人除了半夜早醒，往往还伴有口苦、口干、眼睛发红、脾气急躁，动不动就上火，舌头两边发红，这些表现。肝气郁结又是什么意思呢？我给大家用大白话解释一下，肝气郁结就是你这些年积累下来的那些情绪，那些没发泄出去的委屈，没解开的心结，没说出口的怨气，没放下的烦恼，全都堵在你的肝里面了，像一团乱麻一样，解不开，散不掉。中医认为肝主疏泄，什么叫疏泄？就是疏通、宣泄、排解。肝就像身体里的交通指挥员，负责让气机顺畅的运行。如果你长期压抑、郁闷、想不开、生闷气，这个交通指挥员就失灵了，气机就堵住了，堵在肝经里面，就叫肝气郁结。肝受了伤，晚上要修复的时候，它就会发出动静，把你从睡梦里叫醒。这是它在跟你说，主人啊，你欠我一个疏通，你欠我一个放松，你欠我一个交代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肝和情绪的关系特别密切。咱们平时说生气了伤肝，这话一点都不假。我见过好多老人家，一辈子要强，什么事都自己扛，什么苦都往肚子里咽，表面上看乐呵呵的，其实心里憋了一肚子委屈。这种人10个里面有8个肝都不好。还有些老人家退休了之后闲下来，反而睡不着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以前忙的时候没空想那些烦心事，现在闲了，那些陈年旧账全翻出来了，越想越气，越想越睡不着。这就是典型的肝气郁结。如果不把这个早醒的信号当回事，拖的时间长了，问题会越来越多。首先脾气会越来越差，因为肝火旺了控制不住，脸色会发青发暗，因为肝血不足不能上溶于面，眼睛会干涩，视力下降，因为肝开窍于目，肝血不足，眼睛就得不到滋养。有的人还会出现两肋胀痛，因为肝经循行经过两肋，气堵在那里就疼。更严重的是，肝的问题还会牵连到心脏。中医讲五脏是相生相克的，肝属木，心属火，木生火，肝是心的母亲，母亲病了，儿子能好吗？肝出了问题，心气也会跟着不足，心慌、心悸、胸闷，这些问题就来了。所以这个早醒的信号万万不能小看。那碰到这种情况，咱们该怎么办呢？首先要学会疏肝。疏肝最有效的办法不是吃药，而是让自己开心，是把心里那些压着的东西说出来。
找个你信得过的人，老伴也好，老姐妹也好，老哥们儿也好，坐下来，把心里憋着的话道一道。有些事说出来，其实就化解了一半。实在没人说，自己写下来也行，写完了撕掉也是一种宣泄。总之，不能让那些负面的情绪一直堵在身体里。其次，可以在睡前用温水泡脚，水温不要太高，40度左右，以手放进去，感觉温热但不烫为宜，泡个20分钟，泡到后背微微出汗就可以了。泡脚的同时，可以按揉脚上的一个穴位，叫太冲穴。太冲穴在哪里呢？在大脚趾和二脚趾之间的缝隙，往脚背方向延伸，大概在脚背最高处的前方，按下去会有酸胀感的地方就是这个太冲穴，是肝经的原穴，是肝气汇聚的地方。按揉它就是在帮助肝气疏通。2只脚都要按，每只脚按3-5分钟，力度以感觉酸胀为宜，不要太用力按疼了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，就是睡前不要想太多。不要把白天的烦恼带到床上，不要把儿女的事带到床上，不要把明天的计划带到床上。床是用来睡觉的，不是用来发愁的。如果躺下之后脑子里还在转，可以试试这个办法，闭上眼睛，把注意力集中到呼吸上，一呼一吸，数呼吸，从1数到10，再从头数。数着数着，思绪就慢慢静下来了。脑子里装的是越少，肝气越顺，觉就越好。第二个信号是走2步就喘，总觉得胸口像压了一块大石头。很多老同事遇到这种情况，第一反应是腿脚没劲了，或者肺活量不行了。其实呢，这很可能是你的心脏在向你发警告。咱们中医讲心主血脉，心脏就像一个泵，负责把血液输送到全身各个地方。如果心气不足，这个泵的力量就不够，血液就推不动，血液循环就会变慢，那么全身各处就会缺氧，就会缺血。这种缺氧不是一下子就让你倒下的那种急性的缺氧，而是一种慢性的，一点一点累积的缺氧。你并不会一下子觉得受不了，而是慢慢的觉得累，觉得沉，觉得做什么都提不起劲来，觉得浑身不得劲。《黄帝内经》里说，心者君主之官，神明出焉。什么意思？心是5脏6腑的君主，是身体里的皇帝，是最高统帅。心一旦出了问题，全身上下都会受影响。就像一个国家皇帝病倒了，朝堂上下文武百官都会人心惶惶，整个国家就没法正常运转了。所以心脏的问题是咱们老年人最需要警惕的，也是最容易被忽视的。因为它来得慢，来得悄。很多人不觉得它是大问题，觉得我就是累了，结果一检查，心脏已经出了大问题了。这种累和平时干活多了的累是不一样的。平时干了一天活，累了，睡一觉就好了，第二天又是精神抖擞。但是心脏不好引起的这种累，是那种由内而外的虚弱感，是你睡了10个小时，醒来还是觉得没精神，是你坐着不动也觉得喘，也觉得胸口闷得慌。这就不是普通的疲劳了，这是你的心脏在跟你说，我不行了，我推不动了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最近说话声音越来越小，原来中气十足的，现在说话有气无力的，干点活就满头大汗，而且出的汗是那种黏黏的冷汗，手脚时不时发凉，尤其是手脚心发凉，嘴唇颜色偏暗偏紫，不像以前那样红润。这些表现加在一起，那一定要留神了。这是你的5脏在提醒你，要补气养心了，不能再拖了。心气不足的老人在生活上要注意哪几点呢？第一，不能过度劳累。这个劳累不单指体力上的累，更包括情绪上的累。生气、着急、操心、担忧，这些情绪上的消耗对心脏的损耗比体力劳动还要大。咱们很多老人家最大的问题就是操心太多，儿女的事操心，孙子的事操心，邻居家的事也操心，电视里播个新闻也能跟着着急上火。这些情绪每一次都是对心脏的一次冲击，所以养心首先要学会放下，学会不管闲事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你管得了一时，管不了一世，不如放手让他们自己成长。第二，要保持规律的作息，尤其是晚上11点到凌晨1点，这个时间段叫子时，是心经当令的时间。有句话叫
子时一阳生，这个时候是一天当中阳气开始生发的时候，心阳也是在这个时候开始萌动。这个时间段一定要睡着，不能熬夜。很多人晚上看电视看到11、2点，甚至1、2点，这对心脏的伤害特别大。长期熬夜的人，10个里面有8个心脏都不好。第三，饮食上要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少吃太咸的东西。很多人觉得咸了有味，但是中医讲咸入肾，适量的咸味可以补肾，但是过咸就会伤肾。肾是做什么的？肾属水，心属火。正常情况下，肾水上行，心火下行，水火相济，身体才平衡。如果吃得太咸，伤了肾，肾水不足，就压不住心火，心火就会往上窜，心火旺了，心脏就更难受，就会出现心烦、失眠、口舌生疮这些症状。第四，可以适当的吃一些养心安神的食物，比如红枣、桂圆、莲子。红枣是补气养血的，桂圆是补心安神的，莲子是有清心安神的作用。这3样可以一起煮粥喝，又好吃又养人。但是要注意，不能贪多，桂圆吃多了容易上火，红枣吃多了容易生湿，要适量，配合清淡的饮食一起来。每天吃3、5颗红枣，3、5颗桂圆就够了，不能当饭吃的。还有一个很好的养心方法，就是静坐。每天找个安静的时间，不用盘腿，不用念经，就是安安静静的坐着，闭上眼睛，放松身体，什么都不要想，做10到15分钟。这15分钟就是在给你的心脏放个假，让它喘口气。坚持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心慌胸闷的情况会有明显改善。第3个信号就是消化越来越差，吃一点就胀气，腿脚还总是沉甸甸的。这在咱们中医里叫脾虚湿气重。脾是后天之本，是你全身上下所有能量的来源。你每天吃进去的东西，喝进去的水，靠的是什么来转化成身体能用的气血？能量靠的就是脾。脾就像一个工厂里的加工机器，负责运化，把食物变成营养，再把营养输送到全身各处。如果这个机器坏了，脾虚了，那会发生什么呢？你吃再多好东西都吸收不了，都变不成气血。食物堆在胃里，消化不了就胀气，水湿代谢不掉就变成了湿气，留在身体里。时间长了，这些没有被运化的东西就变成了垃圾，人就开始生病。咱们很多老人家晚年身体迅速衰败，其实都是从脾胃失调开始的。你看那些长寿的老人，可能不是最能吃的，但一定是消化最好的。脾胃一垮，吃不好，睡不好，气血不足，免疫力下降，各种问题就跟着来了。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血脂、老慢支，很多慢性病的根子其实都可以追溯到脾胃上。所以养脾胃是老年人养生的第一要务，比吃什么灵丹妙药都重要。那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脾虚湿气重呢？有几个很简单的办法。早晨起来，你会觉得浑身僵硬，像是没睡醒一样，身体很重，不想动。这是因为湿气像一层湿布一样裹在你的身体外面，让你感觉不轻快。伸出舌头来看看，正常的舌头是淡红色，薄薄一层白苔。如果你的舌头两边有明显的牙齿印，像锯齿一样，这叫齿痕舌，是脾虚的典型表现。如果舌苔又白又厚又腻，看着就像涂了一层奶油一样，那说明你体内的湿气已经很重了。再看看大便，正常的大便是成型的，黄色的，不沾马桶的。如果你的大便不成型，稀稀拉拉的，或者虽然是成型的，但是特别沾马桶，冲好几次都冲不干净，那也是湿气的表现。这种湿气带来的沉重感，就像是身上挂了沙袋，让你做什么都提不起劲来，走2步腿就沉，上个楼膝盖就酸，整个人像是被什么东西拽着往下坠。有些人以为这是缺钙了，其实不是，是体内的湿浊太重了，把阳气压住了，阳气生发不起来，人自然就觉得重，觉得累，觉得整个人提不起来。那怎么办呢？祛湿的方法说起来简单，做起来需要坚持。第一，管住嘴，少吃生冷的东西，这一点特别重要。冰淇淋、冷饮，直接从冰箱里拿出来的水果、凉拌菜，这些东西吃进去，第一个伤的就是脾阳。脾阳是什么？
你可以理解为脾的功能、脾的动力。脾阳一虚，消化能力就下降，湿气就更难化掉。咱们很多老人家夏天贪凉，吃冰西瓜，喝冰绿豆汤，当时觉得舒服，过后胃就不舒服了。水果可以吃，但要吃常温的，太凉的可以放一放，或者稍微热一下。第二，多动，不需要剧烈运动，老年人也不适合剧烈运动，最好的运动就是散步。每天饭后走上20-30分钟，帮助脾胃运化，帮助气血运行，帮助湿气通过汗液排出去。注意不要出大汗，微微出汗就可以了，出大汗反而会耗伤气血。散步的时候可以拍拍身体，拍拍肚子，拍拍腿，帮助经络疏通。第三，可以适当吃一些薏米红豆粥。薏米健脾祛湿，红豆补血健脾，两样一起熬是非常温和的食补方子。做法也简单，薏米和红豆各一把，洗干净，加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慢炖，炖到豆子开花，汤变稠就可以了。可以当早餐吃，也可以当晚餐吃，味道淡淡的，可以加一点点冰糖。但是要注意，薏米性偏凉，如果脾胃特别虚寒的老人吃了薏米粥可能会肚子不舒服，怎么办呢？可以把薏米放在干锅里炒一炒，炒到微微发黄，闻到香味了，再拿来煮粥，这样就去了寒性，只剩下健脾祛湿的功效了。第四，少吃黏腻的东西，糯米做的食品、肥肉、油炸的东西、甜食，这些东西都比较难消化，容易助湿。不是说完全不能吃，要少吃，偶尔尝一口就行了。除了上面这3个主要的信号，还有几个常见的身体预警，咱们也要认识。比如口干口苦，早晨起来嘴里发苦，或者白天嘴里总是干干苦苦的，那往往是肝胆有热、胆汁上逆的表现。胆汁是苦的，正常情况下应该乖乖待在胆囊里。如果肝火太旺，热把胆汁往上蒸，胆汁跑到嘴里，你就会觉得苦。这时候要注意少吃油腻，少动肝火，可以用一点菊花泡水喝，清肝明目。比如耳鸣，很多老人觉得耳朵嗡嗡响，是耳朵本身的问题，去五官科看了也没用。其实在中医里，耳鸣往往是肾虚的信号。肾开窍于耳，肾的精气通过经络上达到耳朵，耳朵才能听得见、听得清。如果肾气不足了，肾精亏虚了，耳朵就像失去了电源的喇叭，会发出嗡嗡的杂音。这时候要注意补肾，不能熬夜，不能太劳累，可以适当吃一些黑芝麻、核桃、山药，这些都是补肾的。再比如腰膝酸软，走路没力气，爬个楼梯膝盖就疼，坐下来想站起来就费劲，这也是肾气不足的表现。中医讲肾主骨，骨骼的强壮靠的是肾精来滋养，骨髓是由肾精化生的，肾精充足，骨头就硬朗，腰腿就有劲。肾精亏了，骨头就撑不住了，腰酸、腿软、膝盖疼就来了。除了吃黑芝麻、核桃、山药，还可以用杜仲、牛膝这些药材煲汤，但要在医生指导下使用，不能自己乱吃。还有就是记忆力下降、健忘。很多老人觉得记忆力下降是正常的衰老，其实不全是。中医认为肾藏精，精生髓，髓通于脑，大脑的功能依赖于肾精的充养，肾精不足，大脑失养，就会健忘。同时心主神明，心血不足也会导致健忘，所以健忘的问题往往和心肾两脏都有关系。养心养肾对改善记忆力有帮助。咱们得明白一个道理，身体就像一台机器，用了60-70年了，零件磨损了是正常的自然规律。但是零件老化和机器漏油、冒烟那是两回事。老化是正常的，可是漏油了、冒烟了还不修，那就是在拿生命开玩笑。很多人觉得去医院麻烦，挂号排队检查，折腾半天，觉得没必要，觉得吃药怕副作用，是药3分毒，不如扛一扛。结果呢，小毛病拖成了大病，大病拖成了急症，最后花的钱是小病的几十倍，受的苦是当初的几百倍。最重要的是，有些病一旦拖到晚期，神仙也救不了你了，这个账谁都算得过来。但就是有人不愿意算。人到晚年最好的医生其实就是你自己，最灵的药就是你对身体的敬畏心。当身体发出这些信号的时候，别硬扛，也别乱吃药，
先让自己的心静下来，多休息，顺应天时去生活。《黄帝内经》里说，法于阴阳，合于术数，食饮有节，起居有常，不忘坐牢。这20个字就是老祖宗给咱们的养生总纲。翻译成今天的大白话，就是跟着天地的节律走，不逆着自然来，用正确的方法调养身体，吃饭有分寸，不饥一顿饱一顿，不暴饮暴食，睡觉有规律，不熬夜，不赖床，不要乱耗费自己的精力，不做超出身体承受能力的事情。听起来简单，做起来却是一辈子的功夫。顺应天时这4个字，说的是要跟着季节走。春天是万物生发的季节，对应的是肝。春天要养肝，多出去走走，看看花，看看草，让心情舒畅，让肝气舒展。夏天是万物生长的季节，对应的是心。夏天要养心，中午要小睡，不要让心气太耗散，不要贪凉吹太冷的空调。秋天是万物收敛的季节，对应的是肺。秋天要养肺，少说话，早睡觉，润燥防咳，可以多吃一点梨、百合、银耳这些润肺的东西。冬天是万物闭藏的季节，对应的是肾。冬天要养肾，早睡晚起，不要出大汗，不要把精气外泄，要把能量收藏起来，为来年的春天做准备。这是老祖宗几千年总结下来的智慧，不是玄学，是真正符合人体生理规律的生活方式。吃饭这件事也大有讲究，很多老人家觉得吃得好就是吃得多，觉得大鱼大肉才是补身体，其实不对。《黄帝内经》讲的食饮有节，这个节字有3层意思。第一层是节制，不能暴饮暴食，再好的东西也不能吃多。第2层是节律，要定时定量，不能饿一顿饱一顿。第3层是节气，要应季吃东西。春天多吃绿叶菜，夏天多吃瓜果，秋天多吃滋润的，冬天多吃温补的。不要冬天大量吃西瓜，西瓜是寒凉的，冬天吃最伤脾胃。不要夏天喝大骨汤，大骨汤油腻厚重，夏天喝容易生湿，吃反了季节，对脾胃的伤害很大。还有一件事是很多老人家最忽视的，就是情绪对身体的影响。《黄帝内经》里有一句非常重要的话，怒伤肝，喜伤心，思伤脾，忧伤肺，恐伤肾。这5种情绪分别对应5脏，每一种情绪过度了，都会伤害对应的脏腑。这不是吓唬人的话，是几千年的临床经验总结出来的。咱们老人家晚年最容易有2种情绪，一种叫忧思，就是操心太多，想这个愁那个。儿女的工作好不好，孙子学习怎么样，老伴的身体有没有问题，家里的存款够不够用，样样都放不下，半夜想起来都能翻来覆去睡不着。这种长期的忧思伤的是哪里？伤的是脾胃。脾胃一伤，吃不下饭，睡不着觉，身体自然就垮了。所以咱们要学会放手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你管不了那么多，也管不了那么远。另一种情绪叫怨气。有些老人家觉得自己付出了一辈子，把儿女拉扯大，把家撑起来，结果到头来没人感激，没人理解，心里憋着一股气。这股怨气出不去，堵在身体里，伤的就是肝。肝气郁结，各种问题就都来了。所以晚年养生，养生先养心，心里通透了，身体才能真的好。该放下的放下，该过去的过去，别跟已经发生的事情过不去，也别跟自己过不去。有一个很好的办法，就是培养一个爱好。不管是养花、下棋、写字、画画、跳舞、唱歌，还是跟老伙计们打打牌、聊聊天，有一个让自己开心的事情做，情绪就有了出口，就不会老想着那些烦心事了。人活在世上，总要有点盼头，有点乐子。晚年生活过得滋润的老人，10个里面有8个都有自己的小爱好。各位老朋友，今天咱们聊了很多，从半夜早醒说到走2步就喘，从消化不好说到腿脚沉重，从口干口苦说到耳鸣腰酸。说了这么多，其实就是想告诉你们一件事，你的身体比你会说话。他说的不是人的话，他是用疼痛，用酸胀，用麻木，用失眠，用各种不舒服来跟你说话。你听不懂，他就说得更大声一点，让你更难受一点。你要是还不听，他就不说了，直接罢工了，那就晚了。只有听懂了身体的求救声，
咱们才能真正做到无病一身轻，安安稳稳的享清福。这副身体跟你了60-70年，它任劳任怨，从来没有离开过你。你年轻时候熬夜，它陪着你；你年轻时候喝酒，它替你解毒；你年轻时候拼命干活，它替你扛着。你曾经对它不那么好，它也没有抛弃你。到了晚年，它开始老了，开始发出各种信号，开始这儿疼那儿不舒服。这不是它在给你找麻烦，这是它在跟你说，主人，咱们不能再像以前那样活了，要换一种活法了，要慢下来了，要好好养养了。你听不听是你自己的选择，但我希望今天听了这些话的每一位老朋友，都能把这副陪伴了自己一辈子的身体当成最珍贵的宝贝来对待，不要把它当工具了，它值得你好好对待。你善待它，它就会回报你健康的身体、安稳的睡眠、清爽的精神。你不善待它，它也不会跟你客气。最后送给大家几句话，咱们共勉：饭吃7分饱，觉睡自然醒，心里少装饰，脚下多走路，不跟别人比，只跟自己争。今天比昨天好，今年比去年强，身体健康了才是真正的幸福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各位老朋友都能身体安康，吃得香，睡得着，出门腿脚利索，回家心里踏实。如果觉得今天讲的有用，就帮忙转发给身边的老朋友、老同事、老邻居，让更多人听到这些老祖宗留下来的养命智慧。咱们下期见。